Hello，大家好，我是 Juno，欢迎来到平凡哲思。今天是平凡哲思的第15期节目。最近其实没有按时更新啊，之前跟大家说尽量做到2周一更，但是确实是太忙了。就是我从1月份，然后那一次旅行开始到最近这一段时间，其实一直都在忙啊，所以这个更新时间就没有跟上去。但是我觉得我现在虽然忙碌，但是我觉得和我过去那种状态很不一样了。就是虽然我很忙碌，但是我整体的状态是比较好的。以前我觉得我主要是处在2种模式吧。第一种就是非常忙碌、疲惫，然后非常着急的想去往前冲。另一种就是一旦是闲下来的时候，我就不知道我应该干些什么了，然后就会不断的找事情来填补自己的时间。我觉得用一个词来形容过去和我现在的这种感受的差距，就是一个是模糊的，一个是清晰的。现在的状态就是，即使我很忙碌，但是我整个人是比较清晰的，因为我知道自己在干什么，我干这些事情的目的是为了什么。如果这件事情让我感觉不舒服，我可以怎样处理？还有一个感受就是，我现在常常觉得时间不够用啊，就是我会发自内心的有很多特别想做的事情，然后也不会再有之前那种想去用时间来填满自己的感觉了。其实我有很多话题都想跟大家在播客里聊啊，但是现在就是时间还不算很多，我想之后也会慢慢展开的。所以现在我的整体状态是，确实是比较忙碌，也会累，也会有情绪，但是相对于以前自己那种很模糊的感受、很模糊的情绪，我觉得这种状态是完全不一样的。那么这段时间之后呢，我的时间应该也会变得多一些，之后也会尽量多一些更新，还是非常喜欢跟大家聊天的。我今天要讲的呢，跟我最近上下班听的3期播客有关系啊。这3期播客让我印象非常深刻。我曾经跟我朋友聊过天，谈到一个问题，就是其实我们每个人真正能听进去的东西，通常是你早就意识到的东西，只是你一直没有能够以一个概念化的方式去呈现出来，让自己真正的深刻理解到。那我在听这3期播客的时候呢，我就有一个非常深的感受。这个感受其实也是我很早以前就有的了，只是我听完播客之后更加加深了。我在很早之前其实就想做一个系列的节目，这个系列的主题叫做何以为人，就是怎样去理解自己作为人这个个体的一种活着的状态，以及如何以这种人的状态去活着。为什么我要专门强调人呢？尼采有一个很重要的说法，他说我们大多数人其实是在以群畜的状态在生活的，就认为我们大多数人并不是以一个人的状态在活着，而是以一种被圈养的动物的状态在活着。这个跟西方理性思想的演变是很有关系的，就是对于人应该以一种什么样的状态，怎样去活着的问题，长期以来或者说一直占据主流地位的思想其实是理性。这个怎么理解呢？我们常常在生活中会听到说，你要当个理性的人，你要当个理智的人，好像理性听起来就可以解决所有问题了。然后如果你没有理性，比如说你会生气啊，你会做一些别人看起来没必要做的事情，好像就显得特别傻，显得不理智，显得好像你在做一件特别不正确的事情。其实这个背后隐含了一套叙事，这个叙事就是理性就是正确，理性就是终点。只要人人都是绝对理性的生物，每个人就会过得非常幸福，整个社会就会极度美好。那么这个叙事最早从苏格拉底和柏拉图其实就开始了。比如说那个时候苏格拉底会把理性就等于美德，美德就等于幸福。然后后来随着西方启蒙运动的推进，从笛卡尔的我思故我在，包括康德和黑格尔，他们都把理性捧上了一个神坛的位置，就好像我们每个人都应该去追逐一种绝对理性，所有的东西都是可以通过理性、逻辑、数学等等来进行推理计算得到的，甚至每个人的幸福都是可以通过绝对理性、人人达成绝对美德去实现的。比如说从我自己专业领域的角度来说，经济学大家可能不知道，
我们整个经济系统的运转其实是围绕着一些最基础的经济模型展开的，而这些最基础的模型又是围绕着一个非常关键的假设，这个假设叫做完全理性经纪人假设。这个是什么意思呢？就是它假设每个人都是完全理性的，而完全理性的人是绝对自私的，因为每个人的目的只有一个，就是让自己的利益最大化，这是一个理性人应该做的。听起来是不是特别不可思议啊？就是我们整个世界竟然是围绕着一个人应该绝对自私的假设去运转的，而且还运转的非常不错。这里我有一个特别想强调的东西啊，就是自私和自爱是不一样的。自私是你想要这个世界围着你转，你想要的是自己永远的利益最大化，而自爱是你在这个世界中真正看见了自己，同时你也看见了别人。这个是不一样的。从某种程度上说，这个假设的确有它的合理之处啊，因为我们绝大多数时候的确是在以一种自利自私的状态在生活着的，我觉得这个必须要承认。而且围绕着这一套的理性叙事，在很长一段时间里其实都取得了很大的成功。比如说理性，它带来了工业革命，带来了科学进步，带来了文明发展。但是我相信大家每个人都会察觉到这个里面多少有点不太对劲，就是首先我们每个人其实都不是绝对理性的，但我们刚刚说了，社会的整个潜在叙事是你应该是理性的，因为理性会给你自己带来幸福，会给整个世界带来幸福，所以整个社会其实是在不断向你灌输一个思想的，就是你要理性，你才是正确，否则你就会不幸福。这种无意识的想法的灌输和我们实际很多非理性行为的出现之间其实是有很大的矛盾的，而这种矛盾其实也会让人变得非常的割裂，就是很多时候你可能会因为自己没有做出最正确最理性的选择而痛恨自己，责怪自己。我们现在整个世界其实也正在经历这种矛盾的爆发，尤其是大家看现在整个世界发展好像越来越混乱，各种战争啊等等的，其实这些就是一种普遍的理性主义危机。包括为什么我们总说人际交往很多时候显得很虚伪呢？就是因为绝大多数时候人们都在扮演一个理性人，但是每个人都知道自己真正的内心并不是完全理性的。所以当这种不真诚普遍在社会蔓延的时候，并且因为这种表面的理性和秩序被社会广泛承认的时候，理性就会被捧上神坛，真诚就会变成笑话，而这种矛盾也会让个人的精神危机开始出现。所以我今天想跟大家聊的这个问题，正是关于理性的问题啊，就是理性真的是我们作为一个人如何去活的最终的答案吗？绝对理性真的是我们每个人获得幸福的最终之路吗？那么要讲这个问题呢，就要跟大家聊回我听的这3期节目了。首先第一期呢，是我听的无人知晓李继刚的这一期节目。这期节目其实非常精彩啊，它的主题本身是围绕着 AI 来展开的。因为我从小就非常喜欢看这种关于未来世界、科技世界这种发展的相关的东西啊，所以我去专门听了这期节目。但是我主要的感受并不是完全是这个主题本身，而是一些其他的东西。首先，我觉得李继刚他是一个非常有意思的人，他非常自洽，他认为自己是一个世界的观察者。我对他的感受也是这样的，我觉得他是一个世界的观察者，而且我觉得他是一个主要以理性、逻辑性来理解这个世界的人。包括他在节目里谈到自己会有一些基础的理论秩序来指导自己的行为和生活，然后通过不断的吸收和观察来修正自己。这种感觉就特别像一个人形 AI 啊，就是他为自己构建了一个模型，然后通过不断的观察和吸收来修正自己的模型。我为什么觉得他很有意思呢？就是因为我其实在很长一段时间内是跟他很相似的，就是一直尝试以一种绝对理性和绝对秩序的方式来主导和修正自己的生活，喜欢分析，喜欢思考。比如我以前就和他一样啊，我经常追问各种各样的问题，宇宙的起源、人类的起源、生命的起源，就是想给自己的这个起源找到一个源头，而且主要会从一些
逻辑性、科学还有理性的方式去尝试回答。比如说我以前特别喜欢一个概念叫做熵增，这个熵增这个概念它其实来源于热力学第二定律，就是认为在一个孤立的系统中，熵总是增加的。熵指的就是事物的混乱程度。这个定律呢，我觉得就可以解释很多东西，就是因为熵总是增加的，所以人们的生活为什么越来越混乱，为什么世界越来越混乱，这些都可以用这个热力学第二定律来解释。那以前我也会像李继刚一样构建自己的这种理性秩序，但后来我就发现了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理性秩序的构建根本救不了我自己。我不断的吸收更多的知识，不断的搭建一个理性的秩序，就好像我只要严格遵循这些理性秩序，我一直保持一种分析和思考，我就能解离我的痛苦，我就会开心，我就会幸福。但是实际上根本没有，就是我的知识是不断增加的，但是我的痛苦并没有减少。我仔细想了想这个背后的原因，我觉得是因为这个本质上还是一种外求，就是这是一种想通过认识外部世界的真理来给自己找到内在的一个答案的方式。这种方式还是把人当做这个世界的一个原子去看，而忽略了人的本身的内在力量。我非常喜欢量子力学引出的一个说法，就是微观宇宙。微观宇宙就是说，无论多小的东西，它其实都有内在运作的一套系统，而这个系统本身就是可以映射出一个更大的世界的。那我认为其实每个人本身就是一个微观宇宙，而不是一个整齐排列长得都一模一样的原子。而理性系统呢，其实就是需要每个人去成为一个一模一样的原子。之所以我觉得李继刚他在这一套体系下是完全自洽的，其实是因为他本身就具有一种观察者的天赋。我觉得这个是一种天赋，或者说他对于自己内在的认识天生就是比较完整的，或者说他在这个修正的过程中做得很好。我对他里面交谈中印象很深刻的一个点就是他说他在意识到 AI 时代下人和人的交往是很重要的这一点的时候，特别是线下交往会滋生出一种无法描述出来的很重要的东西。所以他做了什么事情呢？他就把朋友圈删到了500个人以下，因为他想要保持一种和人真正的真诚的交往。然后他公众号也只看10个，就是他会专门去保持能让自己觉得比较真诚的这种交往方式。但是我觉得他这个人最神奇的一点就是他说的这些我都非常认可，但是这些仍然是他的理性框架里构建出的东西，就好像是一个机器人在进行更新迭代，他在不断的调整自己的指令。他的指令现在就是调整到他觉得，比如说真诚对于一个人的交往非常重要，他意识到了这个指令，他把这个指令写到了自己的程序中，于是他开始更新自己。那么他整个人的感觉就是在遵循指令，而不是遵循感觉，就是他会不断的修正自己的模型，让自己更加的准确精准，而没有一种偏差感。那么梦魇在播客里也说他好像一个机器人，我觉得他这个人是非常特别的，特别到就是普通人是没有办法按照他这个理性的方式去完成绝对的自洽的。同时我也感觉正是他作为这样一个具有天赋的观察者，他恰恰缺失了一样东西，也是理性就是无法带来的东西，就是对自我作为人这样一个复杂的生命的纯粹体验和感受，以及由此带来的那种偏差感。这也是为什么我以前没有办法按照这个方式去救赎我自己的原因因为我觉得绝大多数人和我一样，首先是对自己的内在认识是有极大的困惑的，而我们内在的情绪、内在的感受，很多时候他们没有办法用逻辑和理性去分析、去救赎，所以我们绝大多数人不能通过这种认识外部世界的方式去给自己一个答案，而只能通过认识自己的方式，然后反过来再去认识世界。那么谈到这个理性无法对人实现真正救赎的问题，就要谈到我听的另一期播客了。
就是种树最近比较新的一期关于陀思妥耶夫斯基的《罪与罚》的这本书的讨论。其实当我在不同的领域探索之后，我发现很多相似的问题其实都只是在不同的领域以不同的方式被同样的追问和探讨。比如说像我其实经历了一些兴趣的广泛的转移，我最早的时候是对科学很感兴趣，包括物理学，包括数学。那么后来呢，我的兴趣就迁移到了什么呢？就迁移到了社会，迁移到了政治，然后再后来呢就是哲学，再后来呢就到文学。我从这一些不同的领域探索之后，我都发现这些不同的领域其实都在追问着很多相似的问题。那么包括这个理性对人是否能实现真正救赎的这个问题，其实不仅仅是哲学，不仅仅是科学，也不仅仅是这个社会给了一个答案，文学其实也回应了相同的一个答案。那么陀思妥耶夫斯基呢，是我非常喜欢的一个作家，我觉得他的作品真的是少数我觉得可以称得上是伟大的文学作品。他最厉害的一点就是他对于人故事的描写，正是把人当成了一个微观宇宙来描写的，那种复杂的直白的人物内心的剖析，我觉得很少有书能写到这种程度。很多人其实很难看下去陀思妥耶夫斯基的书啊，我最开始看的时候也是一样的感受。一个是因为俄罗斯文学对苦难的描写非常的直扎人心，另外一个是因为里面比如说人名非常复杂，然后大篇幅的那种人物混乱的内心独白和对话。但是陀思妥耶夫斯基的书一旦看下去，或者说看进去，就会有一种陷进去的感受，就会忍不住屏着呼吸一直往下看，一直看到书的结尾，然后才会长长的舒出一口气，然后就会有一种怅然若失的感觉。我当时看《罪与罚》这本书的时候就是这种感觉，我看完结尾的时候，整个人坐在椅子上其实缓了很久啊，也对我当时正在经历的一些事情带来了很多新的感受。那么种树在这一期对这本书的解读，其实很好的讲出了我当时读《罪与罚》里面一个很重要的感受和想法。我们刚刚说关于人通过追逐一种绝对理性是否可以实现真正幸福的问题，其实《罪与罚》这本书就是在对这个问题给一个回应，这个答案就是不可能。比如说书里最核心的故事其实就是主人公拉斯科尔尼科夫，他主动犯下了一个杀人的罪行的故事。他作为一个大学生或者说知识分子，他犯这个罪的动机并不是出于什么个人冲动，而完全是出于两种理性动机。第一个动机就是他觉得他可以杀掉一个对社会来说没有任何价值的人，因为既然我们的目标是追求社会价值最大化，对吧？那一个人如果被认为没有价值，那他被杀掉对于理性社会来说应该是一件好事啊。那另外一个动机就是他通过理性分析，认为这个世界存在两种人，一种是非凡人，一种是普通人。那么非凡人就可以做出普通人无法理解的事情，比如说杀人，从而带来一种对于整个社会来说可能更有益的事情。比如说里面就举的就是拿破仑这个人的例子。拉斯科尔尼科夫就认为拿破仑通过杀人这件事情推动了历史的进步，获得了人们的赞美，所以他就觉得这个世界上就是存在一种非凡人，非凡人具有更强大的理性，强大到可以克服良心，所以就有权利去做出僭越普遍道德的事情，甚至是杀掉一部分普通人，来帮助整个世界走向一个所谓伟大目标和高尚结局。那么整个小说就是拉斯科尔尼科夫基于这两种理性动机去犯下了这个杀人罪，但结果是什么呢？结果是拉斯科尔尼科夫并没有通过所谓的理性得到幸福，他杀完人之后并没有得到他认为自己应该有的兴奋、解脱和成功，反而是极度的混乱和恐惧，然后就是精神崩溃。从这里面我们可以发现，他虽然做了自己在理性分析下最正确的事情，但是他最后的结局是他根本无法承受人性中带来的罪恶，他也无法保持冷静，甚至带来了强烈的自我厌恶和彻底的精神崩溃。也就是说，他杀人是为了证明一个人可以基于理性来超越人性，并且获得幸福，但结果却印证了这种想法的失败。
就是一个人无论再聪明再理性，也无法超越人本身。这本书最后的结局其实也给了一个真正的出路和答案。像拉斯科尔尼科夫，他的精神崩溃是理性导致的，而最后救赎他的也并不是理性，而是人性。就是他终于意识到自己只是一个普通人，自己没有权利通过否认别人来成就自己。一个人真正的毁灭并不来源于理智的丧失，而来源于人性的泯灭。所以最后拉斯科尔尼科夫他的内心重生是，他终于从一种狂妄的理性中解脱了，而真正开始回到被爱所救赎的人性当中。其实小说的结局可以理解为拉斯科尔尼科夫受到了爱的救赎。而且为什么我们可以看到很多文学作品最后的结局，主人公最后的救赎都是爱呢？不单单是说爱情而是一种真正的源于人性本身中对他人的生命同等肯定的深深的爱。其实就是这个原因一个人永远不可能被超越人性所救赎，而只能被人性本身所救赎。其实不只是《罪与罚》这本书，陀思妥耶夫斯基在他的很多书里传达的都是这样一种理念。包括《地下室手记》里多次谈到对这种纯粹的把人当成一个模型的这种理性的批判的问题。陀思妥耶夫斯基所有作品里一个最基本的思想就是认为人是矛盾的、复杂的、不确定的，不能被整齐划一的规定的。而一旦想用理性去压制人本身的这种矛盾性和复杂性，就一定会出现反弹。那么为什么我对于陀思妥耶夫斯基的这种想法有着很深的共鸣和体会呢？因为我完全经历过他描述的这些笔下人物的所有心境。就像是我刚刚说的，我尝试过用绝对的理性来解决我自己的问题，我甚至也认为理性是可以凌驾于一切之上的。然后我的结局就和拉斯科尔尼科夫一样，就是理性狂妄最后带来了精神崩溃，最后的救赎却来源于人性的重生。所以为什么我的播客到目前为止呢，一直是在聊人本身，聊自我，就是因为我觉得人本身才是所有的出发点。我们对自我的探索越深，我们对所有事物的理解都会更深。所以随着我们之后节目的展开和推进呢，以后虽然也会跟大家聊更多更广泛的话题，但所有的基础一定是我们首先要把人这个事情聊清楚之后，聊别的东西才会是更加清晰的。那么谈到对自我的认识，这个时候就要谈到我听的第3个播客了，就是知行小酒馆张小雨的那一期播客。张小雨那一期真的很有意思，我听了好几次都笑出了声我觉得张小雨就是一个充满人性的人，他虽然说话总是插科打诨但是我听得出他读过的书和我读过的一些书应该是有重叠的，所以表达的内容很相似，只不过表达的方式不一样。从他对话中你会发现他并不是一个完全理智的人，比如说他就形容自己在谈恋爱的时候就老是当舔狗而且他也很坦然地承认这一点。虽然这个说法很好笑，但其实他想表达的观点和我现在的观点就是一样的，就是我们人性中那些幽微的部分，比如说脆弱、恐惧、贪婪，这些东西都是很正常的，你永远无法通过排斥他们去化解他们，你只能通过接受他们去化解他们。而且正是因为我们选择保持人性，所以我们才会不仅仅是拥有人性这些幽微的部分，也会拥有人性中美好的光辉的部分。所以更重要的不是去放弃人性，而是去直视人性。那我觉得这个对话里很有意思的一个部分，就是宇白谈到的一句话，就是生活会不断的给你提出同样的问题，直到你给出一个新的答案。那张小雨在里面把它称之为命运杀猪盘，这个说法确实很好笑，但是确实是这样。比如说我们在人生中不断经历一些相似的感情模式，经历相似的痛苦，这其实就是命运在以它的方式在向你不断的出题，一直在提醒你去看见一些新的东西。如果你不给出一个新的答案，你就会一直经历这种命运的轮回。比如说我长期以来我一直尝试用纯粹的理性去解救我自己，用拒绝的方式去逃避我自己。事实上是什么呢？就是我一直在陷入一种痛苦的轮回，直到我终于给出了一个新的答案之后，
我用人性来解救我自己，我用接受来面对我自己，那么我也就终于跳出了这个轮回。实际上我觉得我自己本身其实是从李继刚的那种状态变成了张小雨的状态，当然即使我是在李继刚那种状态的时候，我也没有那么自洽。我并不是认为李继刚那种思维方式和理性运行的方式不对，而是这种状态实际上它本身就需要一个非常稳定的内核，或者说这个就是一种观察者的天赋去运行的。就是你本身你对自己的认识，对人的认识本身没有那么大困惑，你对现实世界才会有一种更深刻的好奇，否则这条路是一定会受到阻碍的，就是受到你对自己认识的阻碍。因为理性它可以帮助我们认识很多事情，知道很多道理，但是理性没有办法解救我们的自我，也不会通向真正的真理。所以其实我不是否定理性，而是否定把理性当做一个人活着的至高无上的答案。那么《道德经》里第一句话就是道可道非常道，意思就是可以说出来的真理就不是真正的，或者说恒常的真理。真正的真理是超越人类语言系统、逻辑系统和思维系统的。所以我觉得我们生活在这个世界上最重要的首先是对自我的探索，因为理性和逻辑很难把所有东西解释清楚，所以感受反而是显得非常重要的。为什么这个世界需要各种各样的艺术形式啊？比如说书、画、电影、摄影作品、音乐等等，因为大多数艺术形式它就是脱离语言、逻辑和理性的。艺术来源于感受，而感受来源于灵魂。最简单的例子我觉得就是音乐，比如说为什么音乐它是无国界的，为什么纯粹的音乐可以引发人们内心的同样的共鸣，因为它不是在跟你对话，而是在通过引起你内心的感受最深刻的共鸣，在跟你的灵魂对话。这是一种超越语言直达感受的一种方式。那么我最近有一个很深的体会，就是因为我最近很忙嘛，然后有时候累的时候会很头痛是真的那种物理性的头痛，因为我从高中开始就一直有偏头痛的问题。那么我一累的时候呢，我现在就会弹弹吉他。我的吉他是我很早之前在念书的时候就买了，那个时候虽然没什么钱，但是有段时间就特别想学吉他，我当时就花了1600块钱，其实很多了对我当时来说，然后就买了一个吉他，所以我就时不时会练一下吉他。因为最近比较忙碌，然后也比较累，就会时不时就拿吉他出来弹一下练一下。然后我就发现一个非常神奇的事情啊，就是我练完吉他之后，然后我就会发现头就不疼了。我想一下是什么原因呢？我觉得是因为在弹吉他的时候，那是一种纯粹的沉浸的感受，就是你只有感受。然后这个时候当你沉浸在你的感受的时候，你的思维就会停止运转，你的这个头疼也自然而然会变好。那么尤其是我对自己认识更深刻之后，感受力更强之后，我的另一个感受是我的理性系统也并没有下降，而是更好的和我的创造力融合在了一起。所以为什么很多朋友说就是我现在说话语速会变快，其实我觉得这对我来说可能反映的是一件好事，可能是说明现在我的自我系统恢复的越来越好了，理性系统也开始正常工作了，理性变成了一个我很好的工具。就好像我本来在用理性在盖房子，然后盖到一半发现盖不上去了，回头看发现原来是地基就有问题，于是就会去修地基。那么现在地基修好了，就又可以继续盖房子了。所以我现在对于很多事物的好奇心特别重啊，对于很多事情的观察也很仔细。这也是为什么我感觉自己现在时间老是不够用啊，因为我觉得现在很多我原来感觉不到很好玩的事情，我都觉得很好玩。我原来没有心力去思考的东西，我又有心力去思考了。理性变回了一个很有趣的工具，让我更加认真的去参与到了现实世界的运行中。所以实际上这期节目我想告诉大家的一个事情呢，就是理性它是我们生活在这个世界中一个很好的工具，但是它不会也永远不可能成为一个人自我救赎的终极答案。自我救赎最后只能依靠我们对自我对人性的
彻底认识来实现。我始终认为每个人都是自己的微观宇宙，也就是人他不会是一个单一的平面，人永远是立体的。这意味着同一个人在不同的场景下，永远只会呈现出一个面。就像你看埃及金字塔，你无论哪个视角，你都只能看见它的一个面，而永远无法完全了解这个整体。就像你永远只能透过一个人展现出来的那个部分，尽量的去对这个人本身进行推演。所以之前我说这个世界上永远不可能有一个人会100%了解你的，因为他只能看见你的一个面，而无法看到一个整体。所有的整体只能通过你自己来对自己进行一种深度的认识。这让我想到李继刚那一期节目里最后的那个问题，就是随着现在科技的发展，物质的丰富，技能和知识已经不再那么需要我们去拼命的去学习之后，人很难从社会层面的普遍成就去寻找自我的意义之后，人到底应该如何自处呢？其实我想大家听完这期节目之后已经有一个明确的答案了。那么我觉得这个答案就是保持自己的人性。这个人性就是我们刚刚谈到的理性框架下无法解释的一切的东西，包括你人性中的脆弱、欲望、恐惧的部分，包括你人性中的勇敢、真诚和爱的部分。因为人性是 AI 永远无法拥有的东西，也正是因为我们拥有人性中那些幽微的部分，又有人性中美好的部分，所以人才总是显得具有矛盾感、对立感和鲜活感。比如说，我觉得我这个人身上最像人的地方是哪里呢？并不是我理性的部分啊，也不是说我拥有多少知识，而是我作为人活在这个世界上的一种张力。比如说，我现在确实我身上一部分非常理性，但是我这个人又具有一种非常强烈的赌徒特质，就是我会为了验证我自己的想法，我会因为一时冲动，我就 all in 我手上全部的筹码。这可以说是我人性中的弱点，而且我非常愿意承认这件事情。但是我现在会认为，这个也是我作为一个活生生的人最鲜活的部分之一。而且就是我还有很多这种类似的特质，而这种类似的特质才让我成为了我，人成为了人，而不是一台台标准化运转的机器。包括我觉得我身上还有一个很大的例子，就是其实我毕业的时候做出的选择并不是我觉得一个理性人会做出的选择。因为其实对我来说，当时有一个在所有人看来非常美好的、非常光鲜的、非常体面的一条道路，在这条道路上能够赢得很多东西，比如说金钱，比如说权利，比如说一种世俗的认可。但是我并没有选择这个东西，因为我认为所有人认为正确的东西并不一定是我认为正确的东西，所有人想要的东西并不一定是我想要的东西，所有人认为的幸福也并不一定是我认为的幸福。这就意味着理性这个东西它永远无法解释一个人全部的内心。所以现在很多时候我觉得我就是一个站在交界处的人。这个交界是什么交界呢？这个交界就是理性和感性的交界，身体和灵魂的交界，简单和复杂的交界。这个交界中不同的东西在拉扯着我，构成了我生命一种极致的张力，而且我正视了这种张力，于是我感觉到了我生命的多样性、丰富性，我生命的精彩。所以我希望大家一定要去真诚地认识你自己，拥抱你身上所有的人性，拥抱你身上因为人而存在的局限性，真诚地去生活。因为你的人性，你对自己的认识将会成为即将到来的时代洪流中最珍贵的东西。